今天想跟大家分享一个耳塞，就是这个牌子叫易购，是我之前在淘宝上买的。假如你的老公睡觉打呼噜，让你感觉像个装修队或者是轰炸机的话，那你一定要买一个这种耳塞。它就是那种很柔软的海绵体，然后你把它捏小，然后塞进耳朵里，然后顶在耳朵的位置，然后等它慢慢海绵体在恢复的时候，就能把你耳朵的空隙给堵住。那个海绵体它很神奇的是什么呢？就是晚上如果要是你跟老公在说话的时候，你可以听到他说话，但是却听不到呼噜声了。所以我觉得这个耳塞非常神奇，推荐给大家，强烈推荐。因为我觉得有这种困扰女性一定很有一个问题，就是你如果长期用耳塞是很容易把耳屎给堵进去，所以这一点你一定要注意一下哦，不舒服赶紧看医生。